在家待了快1个月了，所有的证件还有快递都到了差不多。好，我就今天前往新疆。那一大堆的快递我放在家里，到时候让家里人帮我寄过来。那些装备都是对新疆不发货的，没办法，只能自己在家买。因为有一些衣服买到不合适的还要退，必须要本人买，家里人都代替不了。带了好多吃的，火车上吃。我们这里一年四季都是绿油油的，而且都是这么的茂盛，一上去就是国道，特别近。家家户户菜园子里面都有果树，枇杷、杨梅、李子。这个玉米过一段时间也能吃了。先去看一下牙，这是第3次看了，今天看一下就看好了。这边还挺快的，去别的医院需要1个月，这里10来天。我看完牙，今天刚好就出发去别的地方了。别的地方是吧？哦。看牙套后面几年后出现松动，你不要丢掉了。哦。你要又花1道钱啊。好的。10几分钟就弄好了。上一次在这里做的根管治疗，来了3次。大家还是要好好刷牙，不好好刷牙真的看牙科又费钱又遭罪。去火车站。刚才在前面的公园里面睡觉，突然之间我感觉脸上、衣服上好湿啊！一睁眼看在下大雨。在那里面，我就赶紧跑过来了。刚好在这个屋檐下躲一下。这衣服这里不好换，没有公共厕所，这没有开业的，这边好像没有商场。我们这边就是雨水多，有的时候会连续下1个月的大雨。凌晨落汤鸡了，在这开个钟点房住一下，然后把这个裤子换了，鞋子都湿了。啊？多少？哪个房间？那个，30块钱是吧30住到晚上10点啊。嗯。好的。行。好的。那就晚上10点钟回好上卫生，好吧？行，可以的。不要在车里不要放，没有防盗网容易摔下去哈。好的。主要是洗澡，刚才淋湿了。哎呀，开了个30块的房间，住到晚上10点，8个小时。谢谢。衣服湿的话，你可以挂到主楼上面。好，谢谢。让你再。突然间下大雨，我在那个公园里面睡得好熟啊，那里太香了。在那里都睡过头了。今天晚上10点44的火车，中转到杭州，杭州再到西安，西安再到哈密。比上一次还要多转1个站，没有买到直达的。晚上10点补了1张卧铺，然后直接睡到哈密站。买上1盒，免费送1盒，10块钱任选2盒啊！快买一赶上哪个多哪个划算，你买哪个，对吧？咱等下买的时候也别说多的少的多的，你感觉哪个划算买哪个啊？桃子有3个的，有2个的。
拿3个的吧。还有啥？再一盒黄瓜吧。那小主瓜是吧？啊。别扫手机啊！哎，每天扫。还说农民种地不值钱了，这是我奶奶说的话。奶奶老能说的，再买一送一，一个人掏5块钱，我跟你说啊。来买上1盒送1盒啊，吃得了拿2盒，吃不了拿1盒10块啊，咱别浪费啊，我妈妈不让浪费。到了吗？到了，你没看吗？我妈妈说了不让浪费。它这黄瓜没那么大了，没那么大，啊，小的了。然后它一盒没有那么多了，对呀，啊，没有那么满，一样的。一样的。我主要是没水喝了，再买点这个水果吃一下。我都做了几10个小时了。啊？那就到啊。尝一下。你哪里做了的呢？来买1盒。我做了好几天了，这鱼尾辣死了。人家都起床了，我刚睡醒。到新疆了，坐了几10个小时的火车，差一点就坐晕车了。我估计再坐1个小时我就晕了，顶不住。辣子肉拌面，哇，快1个月没吃过了，想得特别紧。房间订好了，还是上一次格林豪泰的酒店，就是在火车站旁边。我要先过来看一下我的自行车，自行车放在这儿时间挺长的。哇，还在这里啊！好久没有看到过我的爱居了。行吧，先下去睡觉。放在他们这个库房里面我就很放心，要是放在地下车库或者是随便一个走道就不太方便。哇！挺好的，干干净净的。反正就我一个人睡也够了。我就快速的洗了一个澡，没洗头也没洗衣服，全部留着明天做。弄完这些都快3点钟了，早点睡。太累了，困死。哎呀，回家了，所以放在库房。上一次是那个经理带我过来的，一个年轻的男生。啊，你挺好的啊。昨天跟今天没见到他。他休息了。休息了。放了20多天，真的太谢谢了。这副轮胎都已经很备用的吗？备用的啊。自行车加所有的装备，我骑到火车站那边去快递。我就不骑过去了。像哈密、吐鲁番、乌鲁木齐我都骑过了。如果我再骑到独库去的话，那就一直在走回头路。所以就通过火车的运输方式弄过去，然后我再从独库那边骑过去。不知道这个火车站能不能寄呀？那个师傅说是在这里寄。你好，我寄自行车。啊？自行车。好了。我放在那下面。你不进来？我进来呀，是在这里寄不？啊。那我推进来啊。嗯。你们这边有没有箱子啊？没有箱子。那怎么寄？自行车你这是多大自行车的？就是骑的自行车。自行车不用包装，刚缠下是超绳就行了。哦，我骑过来吧，谢谢你啊。是我认过，我跟登记。哦。你这我跟你说，咱不能拍照片啊。哦。你们收到。